这几支战或将开启新的篇章，新疆体身份可能是关键钥匙。大家好，我是五哥光。本周刚刚更新的205话中，这件不只带来了99游击的术士，还让卷索直接开出了自己的领域，让一众读者都大呼过瘾。但同时，这件也再次化身谜语人，在这一话中给我们送上了无数看不懂猜不透的概念。今天我们就从本话中出现的新词聊起吧。在这场特级之战开始时，卷索因为没有掌握游击情报的关系，选择召唤曾经在白宫使用过的巨像咒灵来进行远距离试探。他对于这个咒灵能力的介绍是，能给术士对象冠以概念的特级咒灵。很好，谜语人正式上线。相信有很多朋友跟我一样，这句话的每一个字都认识，但凑在一起就不知道是什么意思了。在看了许多不同版本的翻译和各个地区网友的讨论之后，我找到了一个看起来最为合理的解释。这只咒灵作为术士对象时，可以免疫别人的术士对他产生的负面效果，或者是无法作为术士对象被选中。无论是这其中的哪一个，它的效果都简单明了，魔抗点满，法系无敌。可惜的是，作为他对手的99游击使用的却是物理刀不能再物理的攻击方式。这只被卷索叠满 buff 的咒灵仅仅出现的一幕，就被质量无限大的黄轮穿过身体，瞬间灰飞烟灭。在咒灵消失后，吸引火力的对象自然就变成了卷索。游击同样质量无限大的一拳把卷索打飞，甚至连空性结界的循环定义都出现了缺口。是的，这件又送上了新的概念。这句话我的理解是，天元的结界并非一个有限的空间，而是类似于无数首尾相连的区域，最终交汇成一片没有边界的领域。也就是说，理论上卷索应该一直飞下去，直到这一拳带来的能量耗尽为止。但其中蕴含的能量实在太大，大到这个空间都无法承载的地步，也就出现了裂口，让卷索跌出结界之外。紧随其后出现的是一段借卷索之口对游击术士的说明。术士对象的概念是从其内涵到外延都无法承载程度的压倒性质量，以及卷索在分析完游击能力之后给出了既然他能无视概念，那色谷留下的高等咒灵就无法使用的结论。这两段话中都有概念一词，它同样也是最难让人理解的部分。结合之前关于巨像咒灵的说明，我想或许可以理解为游击附加假想质量的能力，让他自身的存在已经超出了这个世界物理规则的界限，其带来的很可能是满级防御，常规的物理或魔法打击都直接无效，只有规则类打击才能伤害到游击，所以卷索才会得出高等咒灵都无法使用这样的结论，并且不再发动术士，而是直接展开了自己的领域。当然，上面的理解并不一定正确，如果你对借鉴的谜语有不同的看法，也欢迎评论弹幕和大家一起分享。在填完了本话的谜语坑之后，我们接下来聊聊大家最为关注的特级之战。在游击正式登场后，大家对于这场特级之战就一直讨论不断，毕竟其中一方是最早成为特级的存在，另一方则是活了上千年的最终 BOSS。 在大家都关心他们的术士强弱时，我却有一些不一样的看法。他们之间的强弱输赢其实并不影响剧情走向，几乎可以肯定的是，卷索不会在这里就GG，除非这件不想化了就此完结。那么这场战斗要如何收尾呢？我们可以先来看看目前已有的信息。首先是已经开出领域的卷索，从目前的信息中我们能知道的只有这个领域大概率是一个开放型领域，和苏挪的伏魔域厨子类似，舍弃了结界换来更大的领域范围或者是术士的威力。除此之外，领域的名称胎藏遍野也十分耐人寻味。胎藏是梵语的汉字翻译说法，有隐藏包含的意义。胎藏界以大日经、菩提心为因、大悲为根本、方便为究竟三句教义为根本，认为人人都具备如来藏佛性，并且这个词语还有在母胎中保护和养育子女的含义。而遍野在日语中与变异生死缩写的读音相近，它同样是一句佛语，指的是大成者已经不受三界轮回的限制，不会落入六道完成分段生死，而是要超越轮回到达佛地才能断除。这些解释看起来都有些晦涩难懂，但我们可以从中得出几个关键字：母胎孕育、因果度化。虽然还无法完整推测出卷索领域的能力，但这个领域无疑会与佛教有紧密的联系。紧接着就是作为他对手的99游击，目前已知的是他拥有能够对单体产生超高伤害的物理攻击能力，以及几乎可以确定的另一个高咒力输出大范围攻击术士。除了本话中卷索内心对他的分析外，大家别忘了卷索在203话中曾提到过，特级术士能够凭借一己之力颠覆一个国家。游击目前展示出的能力虽然伤害超高，但靠着打拳和踢球想要颠覆一个国家还是有不小难度的，所以游击一定还拥有另一个大范围高输出术士。根据借鉴对于物理的喜爱程度，游击的能力很难不让人联想到智能等价方程 E 等于 MC 的平方，质量越大蕴含的能量也越大，被赋予了无限质量的黄轮或许就是游击手中一颗小型核弹。除了对战的两人之外，最神秘也存在着最大变数的就是仍隐藏于虚空中的天元了。本话末尾天元结印的画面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很大的悬念，最神秘的特级术士和几乎相当于咒术命脉的天元会如何联手抵抗强敌呢？大家可能都快忘记了99游击的新疆体身份，
这个从145话中就开始埋下的伏笔，绝不会仅仅用来骂天元一顿而已，一定会成为推动剧情发展的重要因素。当我们把目前的要素都拼凑起来，接下来的剧情也逐渐清晰。游击和天元因为新疆体的联动，发动术式或者特殊的奥义，重伤卷索，力挽狂澜。而卷索也不会被轻易击杀，在离开轰星宫的同时，发动自己的后手，成功开启下一个篇章的剧情。细心的朋友可能已经想到，主角团不是大部分汇合了吗？他们为什么不会闯入轰星宫呢？因为轰星宫并不适合作为群战的地图，这个空间内既没有其他生物，也没有数目30外的高大建筑，这会让主角团的提升和交战画面的描绘变得难度巨大。除了战力已经到顶的伊谷可能闯入以外，其余非特级的术士对此战的意义只会是炮灰。如果大家想象不出来的话，不妨回忆一下135话中仅仅依靠李梅的术士就几乎将高转直接团灭的场景。在素挪和天使的秘密尚未揭晓，主角团实力仍有很大提升空间的情况下，接接没有理由把所有人都丢到一个战场，导致作品草草收尾。相反，通过这一战触发重要的剧情，成功开启新的篇章才更合情合理。以上就是本话的伏笔与细节分析，如果你有更多想法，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另外特别预告，下一期视频没有意外的话，会是一部还未动画化的作品《怪兽八号》。感谢你的观看，我是吴哥光，我们下期再见。